我是小泽。今天我给大家说一下，就是说咱们养的这个鸵鸟为什么这个抵抗力特别强，不易得病。我给大家分析这么几点。大家想一想，就是这个猪、羊、鸡都是在这个大棚里面养着的，然后呢是见不着阳光，也就是风吹不着，雨淋不着，是吧？它这个受自然这个因素影响呢特别小，所以说呢，它这个猪吧、羊还有鸡吧，它都容易得病什么的，就是说是抵抗力特别差，是吧？别看这个东西个子胖，是吧？特别肥什么的，它身体没有抵抗力。你就给咱这个鸵鸟，还有就是这个黑猪也不得病率也很小，它就是都是这么散养的，就是怎么叫散养？也就是不是说是放到外面养，就是用这个围栏围一下，是吧？也不用给它打棚什么的，这样呢也是太阳能晒住，然后是风吹雨淋的，是吧？这样它受这个自然的因素影响呢特别大，是吧？它所以说它这个自身这个抵抗力呢就特别强了，就逐渐的增强了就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咱们的场地，咱们这儿也没有大棚，就在这场地里面种了几棵树吧，是吧？它这个也就相当于是在野外的环境，是吧？也差不多的环境，所以说它的抵抗力特别强。然后呢，这个鸵鸟呢，在咱们全国吧，不管南方吧、北方吧，都能适应，都可以养殖这个东西。所以说，这鸵鸟呢，在未来呢，这个发展的利用空间呢是特别的大。有的老铁就是粉丝吧，看到了这个商机，就说是提前开始搞这个鸵鸟养殖了，就是。在我们这儿，这个鸵鸟养殖已经有发展了很多年了都。这是早上我粉的这个玉米秸秆，等一下我就拉到那个场地去拌料。2点左右的时候吧，再开始喂这鸵鸟。现在吃的特别快，有这么1个多小时吧，大概就吃完了就。所以说现在就喂的迟一点，2点左右再喂吧。好的，今天视频咱就先拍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啊！如果对这鸵鸟养殖感兴趣，可以在视频下方评论。咱们下期再见吧。